本期讲解一个小红书儿童绘版项目，一键生成原创视频，工具免费使用，生成无上限，单日变现500以上的一个项目啊。这个项目是从2021年开始操作啊，拿到了不错的成绩。随着 AI 工具的强大，生成绘本的质量越来越高。接下来给大家分享这个玩法，一键生成长视频，不用写脚本，分镜全部自己生成，一个工具全部搞定。这下载之后的整套课程，包括项目介绍加前期准备、实操演示和变现方式都有详细的讲解，以及需要的工具全部都有。如果需要本套课程的话，大家同样是打开视频说明区的这个网址，然后搜索标题的关键词，比如说是小红书儿童绘本，就可以直接下载本套课程了。